除了汤圆以外呢，在澎湖呢，当地居民冬至的应景美食还有鸡母狗，有的造型像鸡，也有的像狗，那每一颗都跟水饺一样大。除此之外，澎湖的冬至美食还有菜碱，有别于台湾本岛的小汤圆，澎湖人会在糯米的里面包进高丽菜或肉丝，做成菜碱来祈求一家团圆。至于吃鸡母狗，就是要用来祈求六畜兴旺。